中鱼了。漂亮。好，走吧，放你回家，要长得更大一点。中鱼。哦，翘嘴，翘嘴，麻烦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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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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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松些人出去，游出去啊！哇！千万不要挂草，千万不要挂草。松蟹白，让它出去。这个地方尴尬了。没事，先把它力气消耗先。只要挂牢，应该跑不了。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，让你出去。出去啊，出去啊，不要躲到柴里面啊！哎，好，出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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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嘞，起来。今天差不差？那钓个钓了的就晓不？鳜鱼啊？呀，有的不？
这个这里鱼好在这，越鱼了，没得鱼，差不多。就是那个差不多了，那因为有养紧，啊，要是对呀，你这里可以进入，那又这里可以，那又这里费些人嘎。我等你这个人进了这样子。差不多，啊，我这里分成了这一点。不知道呀，对呀，我晓得这个两斤，对不对？4斤都有，4斤都有。啊，漂亮！我天哪！买呀买，你20块钱买。那不卖嘞？你这买了，哇塞，终于搞上来了，4斤4斤应该有。障碍物太多了，障碍物太多了，差一点让它跑掉了。哎呦，手酸。不会的过来就买跑一次，跑这个，这个用个好几样嘛就。